大家好，我是崔医生，今天再来给大家谈一谈有关女性最常见的一大类问题，就是月经不调。临床上经常碰到有朋友过来咨询，有的是月经提前，有的是月经延后，有的则是反映能够吃点什么药可以帮助把自己的脾气收一收，因为一到月经那几天就控制不住的想要发火，看啥啥不顺，而且还健忘，常常丢东落西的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那先来给大家分析最后一个问题，其实不单单只是这位朋友会在月经期间有情志上的异常，脾气火爆，而且但凡这类人就是平常就有血虚的问题或者肝气不舒的朋友，此时都会出现情志上的异常。因为这些天在女性大姨妈问题快要来的时候，女人的身体状况都是处于这样的一种血虚一下气浮于上的状态，那气有余便是火，所以就看啥啥不顺，看啥都想发火。所以说对于此种情况的调理，你可以仔细对照自己的情况，如果是血虚严重的，事后就要注意赶紧补气养血，如果平时就肝气不舒的，就要好好的疏疏肝调理一下。那针对于月经不调问题，不管你是月经提前、月经推迟，或者是来了不走、月经有很多血块、痛经、月经量大量少等等，这些通通属于月经不调。那先来说说月经为什么会推迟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讲，主要是有两个方面，一个是气血，再有就是经脉。月经能否定时定量的往下排，都有赖于气血的充盈。就是说当你气血不足的话，那么你的月经自然就会量少、推迟甚至闭经，或者即使你在气血充盈的情况下，但却经络和血脉不通，这也会导致月经想来也来不了，因为堵死了，这就好比水渠堵住了，水流不到稻田里面一样。所以针对于月经推迟问题，一方面是要补气血，再有就是疏经通络，保证血脉能够正常流通。那月经为什么又会提前呢？难道是因为你的气血太多了吗？或者是因为你的经络太通畅了吗？显然都不是。气血永远不嫌多，那经脉也永远不嫌通畅，越通畅越好。其中有一个原因，就可能是身体里面的血不安分了，血躁动了，血旺行所导致的。这个主要是跟肝火旺有很大的关系，因为十二条经络里面只有足厥阴肝经是还阴气而行的，所以在临床上很多生殖方面的问题，像是女性的子宫卵巢有问题，或者是男性疝气、经索静脉曲张等等，在调理的时候都离不开对肝脏的整治。更重要的是肝主情志，负责疏泄调畅气机，所以你如果在月经快来的时候脾气火爆，疏泄太过的话，它当然就会提前，或者是阴虚内热也会让血沸腾，让血旺行提前出来。这样的人通常是因为熬夜比较多或者操心比较多，使得肝肾阴虚所导致的，并且往往还会伴有身体上各种热症的产生，就比如大便干结、口苦、心烦、乳房胀痛等等，月经的颜色也都是鲜红鲜红的。所以对于这种情况的调理叫滋阴清热才可以。再有气虚也会导致月经先期，中医讲气为血之帅，那气血虚了，血失去了气的固摄，自然也会乱跑乱流。因为是虚症，所以此时的月经颜色通常是淡红色的。那如果你是属于这种情况引起的月经提前，补气就是解决问题的根本。那以上就给大家先分享到这里，看看你是属于哪种情况的月经不调，可以好好对照调理一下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